好复古的一台箱型车，哈哈，其实是一台遥控车啦。我们这次要去八渡野溪露营区，很热门的点，我们也很期待。看到这个招牌往下开就是了。超陡的下坡，开始害怕开不上来了，速度真的要放慢，安全第一。这边有个下坡加右弯，速度也是放慢。车博了1年，第一次来露营区，哈哈！看到眼前的熟悉景象，心情更开心了。总算亲自来到现场，好感动！准备停车登记咯。我们到啦。准备要 check in 啊。到了。哦。8点。可是现在。没看到人。对啊。等了一会儿，老板娘才出现，办完登记才准备搭帐，结果竟然下起午后雷阵雨啦！只好先躲在朋友搭好的天幕下等雨停，大约下了半小时多，衣服也都湿了，太紧张，整个忙到忘了录影。一来就下雨啦。还不小午后雷阵雨。搞得好狼狈。衣服都湿了。露营区初体验。雨停的空档，我们手忙脚乱的，也把新买的车尾帐搭好咯。超可爱的车尾帐。好险，现在雨停了。刚刚雨下很大。这次住3天2夜，为了冰，食材又带了冰桶。意外的发现，保冰效果很不错。雨一停，领主贴心的来点蚊香，然后说：“小心一只橘猫会偷吃东西。”不会是在说这只吧？靠着。对啊。今天第一次使用的车尾帐，果然用新的帐就下雨了，有够准的。我们等一下晚餐要吃什么？我们等一下晚上吃水饺。要煮水饺就对了。哇，准备开动啦！忙到饿了。
新装备可收折站立的投影布幕。吃饱饭后，测试一下好不好用。太大了吗？上面这是加速吧？坐后面一点。我速度太快了，这200cc 的。朋友分享的手冲咖啡超好喝，让我们也想买一组来手冲。完成了，早餐是里鸡蛋三明治。去哪骗了这只猫来？它好亲人哦，这里是那个园区的猫咪。你干嘛偷拍它的？好大的铃铛。对啊，你变态哦，干嘛偷拍人家的铃铛？好危险哦！我想把它带回家了。它要玩啊，可是它有点在挣扎，一点点。对。这个拔下来给它哦。哦，不行哦，它要开始认真的玩了。很可爱耶。对啊。大小面包车合照。我们现在就带你来去看溪水区，走吧。我们一区呢跟野溪那边那一区其实蛮近的，我们从这边下去，你看现在水很清澈。这里就3间浴室，对，还有一个大冰箱，大冰箱，吹风机，对，其实就是标准的哦。然后浴室的配备就这样，都是一样，很干净，很标准，冰箱，然后脱水机，然后那个吗？女生的厕所，男士浴室，这嘛是有冷气哦。哇哦，还不错呢。这嘛是该有的都有啦。对啊，很可爱。这是2家人来，我觉得刚刚好，然后刚好在溪边旁边。嘿，这边也有他们营主搭好的帐，所以也是帐篷式的。对，刚刚是那个露营拖车的。对，有不同的可以选择，然后这个感觉也很赞呢。不躲地，那有独立的厕所，这边也有一个水厕，感觉又不一样了，又感觉来到另外一个地方。
始下起雷雨了，这雨水量真是可怕。突然下起午后雷阵雨了。我们马上做出水线，把投影机塞在屋顶，这样就会排水了。然后把这个叫做银柱反过来放，这样就不用怕说。小朋友，为什么你抱着8度的猫？他自己上来啊！你们很熟是不是？自己上来了，不关我的。先生，你怎么爬到别人身上了？你有淡薄仔夸张哦。阿泰有没有被抱过？还等好吃的鸡胸肉啦。变成他的沙发了。好险，半个小时左右雨就停了。把窗帘打开，比较通风。老板说有一只橘色的猫会偷吃东西，才刚刚想到赶快回来，结果它就把鱼都吃掉了，真正是叫头家出来负责，而想到过来来不及了，一脸满足。哦，这是啥？恰恰的棉花糖。炒棉花糖。对呀。它规个拢狗狗。就是要这样子，其实它那个外皮有脆脆的，很好吃。对，我要赶快吃了啦！好，赶快吃，赶快吃。它外面都脆脆的，你自己看，有没有脆脆的还裂开？还有我的嘞。哦，哇！棉花糖厨师亲送快递。烤肉必备棉花糖。没坏。哎呦。好吃。为什么我觉得我这个有碰到木炭的感觉？上面有灰团，这些噪音啊。露营的第2晚，因为专心享受着在营区的感觉，喝了酒，聊太开心，就整晚没拍影片记录了。早起收好车尾帐，准备结束第1次的营区体验，实在是好舍不得离开，剩下一点时间再逛逛营区，在心中记录下这次的回忆，也期待下次的营区体验。常常车泊，偶尔进个营区也是不错的感受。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咯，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